朋友们，身后这些松塔子都是我们在森林里的收获啊！看，朋友们，这有大松塔，就这种，咱把这个皮啊，都给它扒下去啊！看看，这刺里面就是松子啊，基本都是2个或者1个啊。看看，剥掉外壳，里面就是松子啊。看，朋友们，像不像菠萝啊？喜欢的朋友们给个红心加关注，谢谢对兄弟支持。